本于2006年自模范棒棒糖出道，今于他登上小赖的 YouTube 频道，终于公开当初参加甄选的原因，其实是为了陪当时的男友，但男友却没有入选。然而他加入节目后，走在路上不时会被认出来，让男友感到很不适应，最终导致两人分手。但到现在仍是好朋友。至于模范棒棒糖的内幕，阿本坦言确实有内定人选，但是当下的他并不知情，直到发现有些弟弟的薪水比较高，才知道有这样的事情。此外，阿本坦言自己虽然不至于不相信爱情，但仍不清楚自己想要什么样的爱情，私下也常和男友讨论此事。当初之所以决定交往，是因为对方陪他经历了很多事情，才发现其实有对方在身边很好。阿本也称赞到男友很成熟，可以理解包容他，而且两人相处模式很自在，也不会有太多的争吵，感情生活相当稳定，让网友们纷纷表示成熟的爱情真是让人羡慕啊。Bye.